海鲜出锅啦！海鲜大餐，海参，哈，大螃蟹。大家好，我老三，这是给潍坊的客人准备的晚餐。他们2个大人带3个孩子来长岛旅游啊。我们准备了非常丰盛的晚餐，海鲜大餐招待他们。这个是我媳妇儿正在给客人准备海鲜大餐，来给大家打个招呼。好。这是海蛎子，然后这个是海参哈，这是我们长岛当地海参，还有海螺，这是他点名了要的海螺啊。这是我们长岛的扇贝，可肥了哈，很大哈。然后炒个蔬菜，煸个鱼，有螃蟹，还有一个重头戏鱿鱼，这是孩子要的哈，吃的这种麻辣口味的。好，咱给客人上去。上菜啦，海参、螃蟹，非常好啊。海螺，哎。这是4人餐哈，我们上的是6个人的份儿。来了以后我们尽量多准备一些，让大家吃得好，玩得好，是吧？好，那现在喊客人下来吃饭。客人已经下来吃饭了哈。Hello。明天带你去万江岛玩哈。你说好不好？说好的。啊，都喜欢吃海鲜，喜欢吃就今天就敞开吃吧。我今天那个，今天晚上吃完饭，今天上午咱们去那个万江岛海上游啊，到时候给安排好了，就是去这条项目。就是海上游万江岛，非常壮观。就是5到8月份就是上看海鸥的时候，很多海鸥啊。怎么样？口味怎么样？可以，好不好吃？好吃。挺好。你大。打一打火腿，打2腿，放1块吧，放1块啊，我把的，来，谢谢。这是咱们第2天早晨。然后带着客人来到咱们长岛的万江岛哈，这是万江岛景区，也是长岛的网红景区，就是网红打卡必来的地方。海鸥非常多，非常壮观。咱们把客人送进去了哈。有好多外地旅游的来长岛，不知道万江岛在哪，给大家简单分享一下啊。万江岛就在长岛港的隔壁。然后一路之隔就到了我们长岛的万江岛，这是长岛的网红景区，来长岛必须游玩的。因为这种旅游景区才能展现出海岛的自然魅力。上万只海鸥跟随豪华游轮飞翔驰骋，非常壮观。6到8月份才是赏海鸥的最佳时节，所以说嘛，你要来看海鸥，要抓住这个时间啊。不管是在今天，在明天，在后天，哪怕是在明年，在后年，大后年，我歌声总是一往无前，陪伴你每夜每天。仅仅是看一眼，见一面就永远，爱我的先金钱，心相连不改变，吉他带我像初恋，再弹起春风拂面。不管是在今天，在明天，在后天，哪怕是在明年，在后年，大后年，我歌声。咱们又来接他们了哈，已经12点半了。他们从万江岛游玩已经回来了，咱们加海菜包子，
还有虾、螃蟹已经煮好了，等待他们回家用中午餐。客人已经出来了哈，怎么样？可以，挺好玩。回家结束本次行程。如果你喜欢了，可以关注我啊。下期视频再见。下期视频再见啦，拜拜。